登场的这一位，这不对，这一组，这一组，这一组，他们就是火遍全亚洲，是对的偶像组合 EXO 的成员的代表，欢迎 EXO。今天到我们华语榜中榜的现场就是 EXO M。哇，我们现场现在已经完全听不到说话的这个反送了，尖叫声已经震耳欲聋。那我们看到在红毯的那一头呢 ，XO 的成员代表们已经步入会场。耶、yeah ，可以说 XO 这个组合，他们在一二年出道之后呢，是似乎以爆炸一般的力量迅速窜红了全亚洲全世界，是，而且呢他们的首张专辑也是突破了韩国近12年来的这个冠军销量记录、非常的厉害，所以呢最近他们也是发行了一张迷你专辑叫做 Overdose， 对，上瘾的这张专辑也是再度回归到了我们的视线当中，让我们欢迎我们的 EXO 的六位成员，欢迎 EXO， 欢迎 EXO。OK， 欢迎欢迎六位，欢迎六位啊！在我身边的队长 Chris， 来让大家来一一跟我们的粉丝们，现场这么多的疯了，来打个招呼好吗？一二三，五叶，大家好，我是 XO。来一个一个给我们介绍一下。大家好，我是 XO 的队长 Chris。大家好，我是 XO 的陈。大家好，我是 XO 的秀明。大家好，我是 XM 的鹿晗。大家好，我是 XM 的泪。大家好，我是 XO 的涛，黄子涛。现场的粉丝已经疯狂了，我们已经感受到他们的热情。那最近是有发行自己的新专辑是吗？对对对，我们这段时间发行我们新专辑《上瘾》。对，今天晚上会为我们的第18届榜中榜做一个特别的演出吗？今天晚上一定是有特别的演出的，大家多多期待。今天呢是部分成员代表来到我们的现场，对不对？今天是我们 XOM 的六位成员一起到来，然后我们的XOK 现在目前在韩国，对。那我们知道最近呢可以说你们也是有参加很多的颁奖典礼，但今天晚上会有一个演出是成为亚洲首秀，是真的吗？因为其实我们今天 XOM 是第一次来到澳门，所以说其实这个舞台也是第一次给大家展现。对，我们这时候也要替粉丝们做点福利好不好，因为刚刚有好几个粉丝问我说一定要问一下鹿晗、因为4月20号是他生日、特别想问一下4月20号的时候有生日是怎么过的，跟我们分享一下吗？对，非常感谢粉丝们能给我都来到，当时我们在南京有一个商演，对，都会过来帮我唱生日歌，我都有听到，真的非常感谢你们。哇，我很感动。这个时候想问一下了，那你生日你们的成员们有给你送什么礼物吗？有分别送什么东西给你吗？他们都会给我祝福了，都已经在当天12点过的时候，对，给我祝福，也帮我准备蛋糕啊什么的。The surprise。是队长的主意吗？还是？没有没有，不是我的主意，大家一起的，对，大家一起，因为其实我们六成员都是大家一起行动比较多的。今天是 XO 组合第一次来到华语榜中榜，所以想问一下大家有什么样的感受或者什么样的祝福送给我们呢？来，从我们的队长开始好吗？因为今天刚好是第18届，然后也是我们第一次来澳门，所以说我觉得就是意义特别的好，然后也是非常的荣幸吧，能够今天能够入就是候选，然后也希望今天晚上会有一个好的结果，然后也希望今天晚上的表演能够带给你们全新的不一样的 XOM， 谢谢。네오늘저희가여기이자리에오게돼서너무영광이고요많은관심부탁드립니다네오늘이렇게마카오에처음왔는데요네너무반갑고요네이자리에오게돼서정말영광스럽습니다네남은공연열심히하겠습니다네네希望呢我们今天晚上准备的舞台会让大家开心，希望世界平安。希望今天晚上的舞台大家可以喜欢。好，我们谢谢 XO， 非常谢谢你们今天晚上表演。去看哟，谢谢谢谢我们的 XO 组合，谢谢。来，六位请到我们的这个背景板上留下你们 XOM 的签名好吗？哇，自从这个六位大男孩来到我们现场之后，
这个现场的尖叫声此起彼伏，对对对，延绵不断，所以这个时候你有没有觉得自己的耳朵有耳鸣的感觉？必须。但真的人气太旺了，这个我觉得也算是一个非常传奇的一个偶像组合了。对的，对，才仅仅出道两年而已，两年不到。对，哇，有这么超高的人气，也跟他们平时的这个努力和他们最后给我们粉丝的这些作品啊是息息相关的。所以呢，今天晚上呢，我们的 XOM 呢将会带给大家他们的这个 Overdose 的这个首秀。对，所以今天晚上我们的颁奖典礼绝对可以说演出内容精彩纷呈，大家一定不要错过了。哇，谢谢谢谢我们六位大男孩，好帅气。这个时候我们现场的所有粉丝都举起了自己的手机，都恨不得让我们的对让我们的 XOM 可以永远停驻在这个舞台上，给他们更多的零距离接触的机会。是的，那没有关系，我相信今天晚上呢我们所有歌手的每一次表演都绝对是最为精彩的。是的，这也是他们送给我们第十八届康佳全球华语榜中榜的一个礼物，一个礼物。 对， 对，一个十八周年的成人的一个成人礼的礼物吧，对不对？好，谢谢谢谢我们六位届的 XOM 的成员。啊，今天呢，其实我们的红毯线。